K1的小朋友们，你们很快就会来学校啦，你们就会像小猫头鹰一样离开自己的妈妈。我们一起来听一听小猫头鹰的故事，然后来看看小猫头鹰们离开他们的妈妈之后会发生什么。小猫头鹰，文爱尔兰马丁韦德尔，图英派克宾森，译林良。从前有3只小猫头鹰，秀秀、皮皮和比比，它们跟猫头鹰妈妈住在树洞里，洞里铺着树枝、树叶和羽毛，这是它们的家。一天晚上，它们醒过来，妈妈不见了。秀秀说：“妈妈到哪儿去了？”皮皮说：“我们怎么办？”比比说：“我要找妈妈。”小猫头鹰想了想，猫头鹰都很会想。秀秀说：“我想妈妈是去捉小动物。”皮皮说：“她去找东西给我们吃。”比比说：“我要找妈妈。”妈妈一直没回来，小猫头鹰就走出树洞，站在树枝上等。秀秀站在粗树枝上，皮皮站在细树枝上，比比站在老藤子上。秀秀说：“他一定会回来。”皮皮说：“很快就会回来。”比比说：“我要找妈妈。”树林里好黑，四周的东西动来动去，它们要很勇敢才行。秀秀说：“妈妈会给我们老鼠和好吃的东西。”皮皮说：“她一定会。”比比说：“我要找妈妈。”他们坐下来想，猫头鹰都很会想。秀秀说：“我想大家最好都站在我的树枝上来。”他们3个就这样挨在一起。秀秀说：“妈妈一定是迷路了。”皮皮说：“说不定是被狐狸捉住了。”比比说：“我要找妈妈。”小猫头鹰都闭上眼睛，祈求妈妈一定要回家。妈妈回来啦！妈妈轻轻地、不出声地穿过一棵棵大树，向秀秀、皮皮和比比飞过去。妈妈！小猫头鹰都叫了起来，它们拍着翅膀，摇摆着绳子，在树枝上一起一落地跳着。猫头鹰妈妈说：“干嘛这样心慌？你们应该知道我会回来。”小猫头鹰想了想，小猫头鹰都很会想。秀秀说：“我早就知道。”皮皮说：“我也早就知道。”比比说：“我好爱妈妈。”小朋友们，这就是小猫头鹰的故事。很快你就要来学校啦，来学校了之后，你肯定也会很想你的妈妈吧？那你会像是哪一只猫头鹰呢？